分钟带你了解不锈钢无缝管。我们知道无缝钢管一圈是没有接缝的，简单的理解，它的制造过程是将钢坯加热软化，在压滚和尖锥形顶头的加持下，实行管坯内部逐渐形成空腔，里面的这个孔就是这样顶出来的。能看得出来，这种方法一次就将孔搞定了。孔是有了，但钢管的尺寸不一定就合适。今天要说的是周期式闸管，就是来来回回要搞好多次，看起来非常有意思。周期式闸管机也被称为皮尔格闸机，是一种加工金属管材的机械设备。它是通过闸管与芯棒配合，一段一段送进去，周期性的压榨出钢管，属于一种热闸管机。你还知道其他的无缝钢管制造方法吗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